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Inno。那现在呢，介绍几款耳环，我们会从手工款，到黑色系列个性的，然后到精致小款。那第一个款式呢，是一个由珍珠跟天然石还有锆石，弄成了一个海的女儿的款式。这个是它的上耳效果。那第二个款式呢，是一个手工做成的一个深海蓝色的一个手工款，这个是它的那个上耳效果。它比较显白。那第三个呢，是一个像 Daisy 一样的手工款。这款呢，如果你有两个耳洞佩戴的话，非常非常的好看。这个是它的上耳效果，它呢是属于黑暗系列的一个花朵，里面有一个灰色的珍珠，然后呢耳针是在下面的。接下来呢，这一款呢是一款黑色电镀，配上满满锆石，很多很多锆石的一个捕梦网。这个是它的上耳效果，它是属于蛮中款的，然后蛮明显的黑白交错的一个耳环。接下来呢，是我非常非常推荐的一个满 AB 的一个黑色爱心，这家的那个手工非常非常的好。这个是它的上耳效果。那如果呢，你有第二个耳洞佩戴的话呢，配它非常非常好看。这是我跟第二个耳洞一起配搭的那种效果。接下来呢，这个是一个海军风的一个小箱，那它就是黑白交错，旁边呢就是围绕一圈的珍珠。这个是它的上耳效果。接下来呢，这个是我个人也蛮喜欢的一个黑色小箱，它戴起来的感觉呢，就是里面是黑色的，像一个太阳花，旁边你可以隐隐落落的看到一圈的锆石，这是它佩戴起来的效果。接下来呢，这个是一个非常细腻的一个纯银的耳环。它这个其实我今天才发现它的工艺很特别，它就是一个 Daisy 的以外呢，这边还有一个很小颗很小颗的锆石。这是它佩戴起来的效果，非常的bright。那我自己呢，还有另外一个戴法，就是把它戴在第二个耳洞，然后这边就戴直款的耳环来做一个配搭。接下来呢，这款是非常经典的韩系女主款，它就是纯银的耳环，然后上面是一个爱心，下面一串的锆石。这个是它佩戴起来的效果，就是很经典的那种韩剧女主小小个的，很精致的一个耳环。接下来呢，这一款是一个用天然石，弄成的蝴蝶，然后还有珍珠的一个耳挂，这是我佩戴起来的效果，它就是满满的一个耳肉款。接下来呢，这一款呢也是一个耳挂，它戴起来呢是非常闪的，三颗爱心，这是它佩戴起来的效果，非常上耳。非常的闪。接下来呢，这个是一个精致小款的小熊，是我们家的一个经典款。它是用非常非常小颗的珍珠做成了一个小熊，这是它的上耳效果。上班啊，戴啊，都很好看。接下来呢，这一款呢是一个经典的韩系俏丽的一个款式，这个是它的上耳效果，
看起来就是比较活泼，比较 lovely。接下来呢，这是一个 premium grade 的一个小箱，它是一个立体的雪花。它是2019年呢，Christmas version 的一个雪花款。接下来呢，也是一个 premium grade 的一个Chanel， 它是一个很简约的一个小箱，然后里面呢，在一个 surface 不是 surface 啊，把那个在珍珠里面呢镶上一个双吸，隐隐约约很低调的一个小香风，这是它佩戴起来的效果，是我非常喜欢简约的一个耳环之一。那最后一个呢，是一个仙气十足的一个贝壳加一串不规则珍珠的一个长款耳环，拍下起来呢，就是冷冷白白，好像呢不规则的一个雪花，下雪那种感觉，很仙气，很好看。这样子我就结束了今天的介绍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